转睇其他新闻。长远房屋策略督导委员会开会讨论咨询期间收到的意见，认为公私营房屋应该维持6:4，又说社会对现在在福屋邨内拆针起楼的做法有保留。长远房屋策略咨询期本月初结束，当局一共收到800份意见书。运输及房屋局局长张炳良主持长远房屋策略督导委员会会议之后话，有个别意见认为不应该立法规管㓥房。有一些声音就觉得不应该作任何对㓥房的所谓规管，即无论是发牌啊、登记啊。但就亦都有声音就话，如果政府要做的时候呢，是需要成套去考虑，要考虑埋呢究竟要用呢啲咁嘅规管嘅方式会带嚟咩影响，无论对呢啲单位嘅供应啊、租金啊等等。但点都好呢，委员会认为呢安全至上，所以都是督促政府呢是要做好而家嘅一啲執法工作。對於在現有屋邨入面興建插針式公屋，張炳良話公眾意見都比較有保留，主要是關注建築密度會唔會太高，同時令到交通難以負荷。張炳良話喺諮詢期內有意見提出要增加公營房屋比例，但係長策會考慮到改變公私營房屋比例可能會帶俾樓市一啲訊息，最後決定維持翻公私營房屋6:4。但係委員會會提醒政府因應經濟環境轉變，可能需要作出調整。长策会将会在明年1月再开会讨论，就以上问题作出最后决定，再向政府提交建议。无线电视记者林可盈报道。